我家冰箱上面的高柜又高又深，拿东西的时候恨不得自己变成长颈鹿，只能放一些重量轻的纸巾、湿巾之类的日用品。柜子没有隔层，上层收纳空间全都浪费了，东西一拿就乱。在小红书上学习了不少教程，有朋友建议可以放置行李箱。我根据自家情况集结了大家的收纳精华，来解决这个鸡肋高柜。首先是这个可伸缩的隔板分层架，免打孔免胶，空间一分为二之后，利用率蹭蹭变高。想要每次都能在最外面拿到纸巾，我借鉴了超市饮料柜的思路，买了这种自动推货器，可以根据物品大小来调整隔板之间的距离，拿一个就推出来一个，真的太方便了。剩余的空间就用带滑轮的收纳箱来填满，用来放置剩余的纸巾，方便补货到推进器上，贴上标签，这样就能直接拿到自己想要的物品。冰箱高柜收纳，你学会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。